近日比伯塞琳娜多次被拍到出双入对，但两人至今尚未对外正式宣布复合。当地时间19日，2017全美音乐大奖红毯在洛杉矶举行，塞琳娜身穿黑色小皮裙亮相红毯，酷劲十足，这也是她与比伯复合后的首次公开亮相。而比伯被目击现身后台，这波糖简直要甜炸了，希望两位保持这个发糖速度不要停。许多网友纷纷表示，他和比伯这部美剧从小就看，希望这次能看到真正的最终季啊。